勾搜2 K20 立管晃动排查指引。这里立杆晃动主要有2个部件影响它，2个位置影响它，一个是这颗螺丝，如果这颗螺丝松了，立管会有晃动异响的问题。我们正常的把它调节紧就好，但这个要慢慢调节，一次拧1/3圈就可以了。第二个影响它的位置就是底下这颗大的拉紧螺母，这里这个大的拉紧螺母，把它调紧即可。